关于这个美国这个登月这件事儿啊，评论区啊有一些人的评论特别有意思啊，我认为这个梗挺有意思。这个伟大的啊，这个教员说了：“寇可往，我亦可往。”那美国鬼子、美国敌人都可以上月球，那我也可以上。结果上去一发现，寇呢？寇跑哪去？这寇没了呢？啊，原来寇没往过，寇是吹牛啊，寇是好莱坞特效，寇是拍电影。但是也看到了一些这个咱们这个自己的这个科学家专家所谓的什么啊支持说是真的。回头一看啊，原来他发表那个论文都是围绕这个登月的。那他要是否定了，那把自己成果也否定了嘛，那个评的奖项啊，什么奖杯奖状啊，奖金能不能要回去呢，这就不知道了啊。就是很多支持的人他也找不到证据啊。哎，其实很简单，那个美国不牛嘛，你再登一次就完了呗，对不对？给全世界展示一下，咱们也不用说非得相信这个事儿，你再登一次就得了呗，上，往上上。